这我们台湾是什么 democracy 嘛，每个人都可以讲话，对不对？做自己负责自己的吧，对，自己负责自己的，看个人的才干啊，你的 gift，你的天赋嘛，自己负责自己的，对不对？有谁能一个人管全部东西啊？那就变独裁也不对啊，因为随时都有意见，都会有问题嘛。你一个人不肯管全部的事情嘛，你也看不到那么多事情，对不对？人家帮你反映一下，是为你好，对不对？对你造成什么无法弥补的伤害？那我主张啊，就是先进文明科技嘛，教育好的东西嘛，我也没错啊，我绝对不会有错的，对不对？那虽然我年纪很轻，是不是？那你看个人的，自己负责自己的嘛，个人的，看你有什么嘛，嗯，看你有什么，你可以做什么，对不对？那东升人只能做爱，你除了做爱还能做什么？就转过来屁股翘起来，对不对？那只能做这个嘛。